好的，衔接第一集，现在是第二集啊。如果想看到第一集，你要关注上我，然后来到主页可以找到第一集啊。我们说150厘米织完之后，我们要做什么？和你起针的位置相互缝合，但是要注意啊。为什么我说这150厘米不是一个非常固定的数字？也就是你一定要保证你的花纹是怎样的，是一个对称的状态，明白了吗？啊，也就是你看，大致能够让所有的一个主花纹啊，形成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呢？形成刚好是啊，花纹之间的这个宽度差不多啊。有的时候我们没有办法处理，但是只要是最大的那个花纹啊，我们给它拼接上，就是一个胜利啊。好，以拼接为主，以花纹完整为主，所以150厘米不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数字啊。你151、152都可以，或者是你148、49都没问题啊，不会有太大的影响。好了，给它合成一个大圈儿之后，问题来了，我们要做什么？要在缝合处的上方，同学们看啊，很简单的一件衣服，你看第一眼的时候会觉得它很复杂，但是我们把所有的设计的心思都告诉你，你会觉得哇，这样也能织一件衣服，简直是太巧妙了，对不对？啊，把我们所有之前的那些对编织的那些传统的固有的那些程序化的东西啊，通通颠覆掉，哈哈，我们有新的创意在里边啊。你看，这不就是我们的150厘米的大长围巾与开头的时候缝合的那个竖道吗？对不对？啊，也就是说这个是后背正中啊，我们要在这个位置向上一个多宽的地方呢？35厘米宽的地方，你要在35厘米宽的位置啊，给它挑针啊，也就是从这头往这边是12.17.5，这边往这边17.5，合成35厘米这个范围之内，两边扣上别扣，在这个范围之内，我们要给它挑织出70针来。你没有必要一次都把它特别确定挑出来啊，而是要挑出所有针，第二行的时候均匀剪制70针，这简单吧？好，剪制70针了。我们织的实际上是啊正针啊，这正针在向上织的过程当中，两侧这儿要剪针的啊，就和我们后背片腋下这个位置是一样的，知道了吗？啊，两侧按照怎样的规律剪针呢？我们每两行剪一针，一共剪6次，也就是隔一行剪一针。你看这斜着的，对不对？啊，这边剪6次，这边也剪6次。好了，剪完这6次之后，剩下的针我们继续向上往返织啊，就不再增减了。高度织多少呢？连前在后啊，从你挑针位置算起，一直到向上啊，总高度18厘米，也就是说剪完这两侧的针数之后，向上再一直织，当总高度到18厘米之后，我们就要给它做第二次连接，找到谁？找到你的整个的这个不是正中点吗？啊，我们找到正中点对应的啊，也是一个正中的位置，我们要在它这个位置啊，宽度它应该是在29厘米左右，看到了吗？啊，也就是在29厘米左右的位置，我们要给它与你的这个后背片相缝合，一定要缝得整齐，刚好可着这一针缝，看到了吗？啊，很整齐，对不对？好，缝合完它之后，你会发现，喂，整件衣服像一个背心一样，后背片有了，对不对？只是在这儿呢，有一个大洞，这个大洞是什么？实际上就是我们没有接触过的这个整个大围巾的这一部分，看。和我们整个后背片儿的这个啊边沿的部分，下一步干嘛呢？织袖子啊，袖子这部分啊，我们说为了强调整体的设计感，所以袖子你看一点花纹都没有啊，简简单单、很简素的一个正针的袖子啊，普通的双螺纹。这个螺纹是用8号针起针以后直接向上织的啊。同学们喜欢这个花纹吗？可以告诉你怎么操作的啊。也就是所有的反针我们都没管，原样织着反针就行了啊。只是在织正针的时候，我们给它，哎呦，我们将所有的正针啊做了调整。你看，正针的部分我们给它拧着织了，怎样拧呢？同学们仔细看啊，
通常情况下我们不是从这位置进针至正针吗？对不对啊？但是拧针的双螺纹我们是从哪儿呢？从后边这进的针，仔细看，看到了吗？拧着的啊，也就是通常我们从这儿进，通常是这儿进啊，但是拧针的螺纹我们从这儿进的啊，看下一针也如是啊，只要是看见正针我们都这样进针啊，看到了吗？整个这一行的正针都是这样织，反针不变，原样织就好了，看到了。好，然后这一行拧，下一行就不要拧了啊，然后第三行再拧，如此的给它重复啊，一行拧一行不拧，一行拧一行不拧啊，最后它就形成这样一个非常具有表现力的一个效果啊。即便你是零基础的大新手也能织得像我这个一样整齐，但是零基础新手如果你想挑战双螺纹或者单螺纹啊，那恐怕是最难的一个针法了，因为织不好中间那个针正针啊，就是裂开的状态啊。好，大家已经学会了螺纹的织法，下个教程我就正式的教给大家袖子的针数以及它的加针频率。如果大家想学习，一定要先关注上，然后来到主页找到下一集和我一起编织啊。